乡亲大家平安，今仔日是新历的4月17，旧历的3月13，礼拜三。上新的消息，鸿海的董事长郭台铭确定了，伊要来参加国民党内的总统初选。郭台铭虽然有将近50年的党龄，但是2000年国民党办理党员重新登记的时阵，这党部并无通知郭台铭来办理。国民党解决的方式，就是伫下晡国民党的中常会由主席吴敦义颁发应有状予郭台铭。郭台铭就是伫现场宣布讲，伊要参加国民党内的总统初选。一个能够公开。又能够接地气的初选制度，能够建立起国民党将来的典范。我愿意参加初选，我不愿意接受征召，绝对不接受征召。如果选上，那我代表国民党参加2020的。这个焦灼，如果选不上，那表示我努力不够，我一定接受，我一定尽全力的支持党初选制度产生的候选人。后来郭台铭讲，伊要选总统，一定会经过国民党初选的定序，未接受到征调。若是初选选无过，嘛一定会全力来支持赢的人。这个郭台铭要选总统上新的消息，咱会随时报告乡亲知。